欢迎回到有手机电脑3C，这是一台 iPhone 12，它的萤幕已经破裂得非常严重。今天我要换它的萤幕。今天这台 iPhone 12的萤幕已经换完成了，这也是瑶瑶第一次换 iPhone 12的萤幕。它防水胶非常的紧，你们要撬的时候可能要找很薄的铁片，然后需要具备一些加热的功能，比较好撬下来。好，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。